这种一响，赶紧停车啊，千万别再开。最近呢，后台有粉丝私信我啊，说他这个车呀，在行驶的时候会发出这个很闷的嗡嗡响，而且呢，速度越快，响声越大，仪表盘也没有什么故障灯。去了修理厂啊，要求更换了轮胎啊，还加了这个隔音棉，甚至呢还让我们添加了这个刹车油啊，顺带还让我们把这个刹车片以及这个刹车盘都给更换掉了，钱呢花了一大堆，但是问题还是没有解决啊。今天我就来告诉大家如何去解决这个问题啊。那看我视频的朋友呢啊，今天啊你也不用帮我点这个小红心了，对吧？我也知道这个巧扭的瓜啊，它不甜啊，咱今天就不废话了啊，直接奔入主题。但是呢，你点了的朋友啊，我还是祝你车轮滚滚，财源广进啊，全家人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啊！其实出现这个嗡嗡的响声，如果说行驶越快，响声越大的话，那么就是这个轮心轴承坏了。我们呢只需要去汽配城花个几十块钱买个轮心轴承，给它更换上啊，这个问题就可以得到彻底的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实用？关注我，到我主页，每天学习一个汽车知识。